王源，王源，王源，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王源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17岁生日快乐，也希望你在新的一岁里可以越来越棒。然后在17岁，我觉得有更多的转变，更多的成长。然后不管是在生活中，或者是在工作的领域当中，都可以越来越成熟，越来越懂事，越来越有实力。加油加油加油。王源你好，还记得吗？这个地方就是你的家。刚刚演的那个地久天长，我们合作地久天长，你演刘星，我们还在这里战斗，但是呢你已经杀青了。我们全组认为你的演技非常的好，你的表演有一种天然的一种感悟，内心的节奏非常好，所以在这个角色的诠释上呢非常成功，希望以后大荧幕上大家看到你。另外呢还有你发的那个17的专辑，当时你现场听了以后大家都非常喜欢，觉得你唱歌也是非常非常有天赋的，所以今天是你的生日，我以及制片人以及代表我们全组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呢快快乐乐的成长，好好的不管从事表演还是唱歌都越发展越好，生日快乐。王源，祝你17岁生日快乐啊！各方面都进步。再见。大家好，我是贾樟柯，在这里祝贺王源17岁生日快乐。17岁花样年华，唱出更多精彩，舞出更多的激情。王源生日快乐，17岁生日快乐。希望快快成长。能够听到你更多好听的歌，能够有机会一起拍戏，再次恭喜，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祝贺王源生日快乐，事业精进啊！王源，希望在你17岁的这一年，可以用创作来飞翔，也可以用飞翔来生活，生日快乐，耶！王源小朋友啊，要长大成人了，祝你生日快乐，天天快乐。祝福王源17岁生日快乐，希望在这17岁一年你有瞬息万变快乐灿烂的一年，然后在此送上祝福，然后送给我们眼神最温暖演技最真诚的王源小朋友。小源儿，今天是你这个17岁的生日。17岁，我想想，我在17岁的时候，17岁的时候，我刚刚进入演艺圈，拍了第一部戏。16岁，17岁，对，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年纪。最近听了一首新的歌，叫《17》啊，我知道是你自己写的，然后还有自己填的词，很棒哎，非常非常的不容易。这首歌我都循环了很久啊，通过这个音乐其实看到了这个很青涩的这个少年好像在慢慢的长大。那我祝你啊生日快乐，然后坚定自己的梦想，也全力以赴在自己的这个梦想的道路上，一直长远的走下去。那这个冰冰姐还有你身边所有的这个好朋友还有所有的工作人员都一起帮你保驾护航，那真的是非常非常开心，祝你17岁生日快乐，希望你的18岁、19岁、20岁可能我们都陪伴你一起成长，也希望你会越来越好，拍自己想拍的戏，唱自己想唱的歌，过自己想要的生活，最重要的是生活快乐，生活愉快，心情开心，好好工作，好好生活，这样就是一切都是完美的。那再一次祝你17岁生日快乐，要开心哦。大家好，我是李晨。今天呢，我要给大家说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什么呢？就是17岁。17岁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年纪，在这个年纪呢，你会经历很多事情，也会感受很多大家对你的关爱，从社会、从历史、从人文、从等等等等，从所有的层面去感知自己，逐渐的即将走向18岁成人的这个脚步。所以17岁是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年纪。那么在这里呢，我要祝比我小一岁的王源17岁生日快乐，希望你能够在这一天开开心心、快快乐乐，和你的所有的粉丝朋友们一起分享今天的幸福与美好。Hello， 在这里要祝王源弟弟
生日快乐，我是幸运子杰，然后17岁，好可爱的年纪哦。然后希望你好好享受，好好的开心，用力的生活，然后祝你的工作越来越好。爱的圆儿生日快乐，非常高兴今天可以来祝你17岁的生日快乐。在我心中呢，王源是一个最单纯最透明也最有才华的非常可爱的小王子。我还记得你唱栀子花开带给我的感动啊，在我心目当中呢，我觉得你是一个前途无量的一个人，希望你可以继续得到你自己想要的，发挥你自己所有的长处。王源加油，生日快乐。嗨，王源生日快乐，祝福你新的人生新的梦想，勇敢地向未知出发。 Hello， 在这里祝王源小朋友快高长大，生日快乐。我一直觉得王源是一个非常聪明非常活泼也非常可爱的一个小朋友，也知道你刚刚签了冰面的工作室啊，所以一定会很棒的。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王源弟弟生日快乐，恭喜恭喜，17岁生日快乐。还记得我们一起打游戏的日子吗？那么希望以后的日子里跟王源弟弟能够多多合作，不管是唱歌也好演戏也好，希望能够我们多一点好玩的事情在一块做，好不好？那就在这个地方再次祝王源弟弟17岁生日福如东海，寿比南山，生日快乐，生日快乐。Hello， 王源，祝你生日快乐。今年17岁了，要好好的，17岁已经不小了。那个注意身体啊，然后要多睡点觉。我知道你工作辛苦，但是忙碌的工作之外呢，也是要对自己好一点的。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心想事成，然后事业棒棒的。Hello， 我是大秘密，在这里祝小圆同学生日快乐，然后长大啦，生日快乐，又大一岁，么么哒。Hello， 王源你好，我是君宁，知道是你的17岁生日，所以在这里要送上我最真挚的祝福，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平平安安，健健康康，不管是工作、学业，或者是任何的事情都顺心。王源同学，祝你生日快乐。我相信你的人生会越来越精彩，越来越幸福，好好享受这个世界吧。可爱的王源生日快乐。在这边呢，桃子姐姐要祝福你呢，这个一天比一天好，学习成绩好，创作成绩更好，因为我知道你是一个创作歌手，在这边呢祝福你未来写更多的新歌，除了17，除了因为遇见你，还有18、19、20，每一年都创作出很多好歌，生日快乐。嗨，大家好，我是维嘉，在这儿祝福王源同学17岁生日快乐。嗨，大家好，我是吴昕，祝小源17岁生日快乐，然后希望我们小源呢越来越帅，然后呢作品越来越多，得到越来越多朋友的喜爱，天天开心，好好学习。一转眼的时间王源就17岁了，以前还是一个特小的小朋友，现在已经17岁了。希望王源17岁生日快乐，多吃点东西，长得越来越健康，唱歌越来越好啊，加油，等待你的演唱会哦。王源弟弟17岁了，生日快乐。我们都听到了属于你自己17岁的新歌，特别棒，特别好。那在这里呢，希望你以后能够每一天都开开心心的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儿。最后再祝你一遍生日快乐。Hello， 我是热巴，在这里祝王源17岁生日快乐，希望你每天开开心心，身体健康。Hello， 小源，我是学冬，然后在这里祝你17周岁生日快乐。没想到这么快你就已经17周岁了。那在跟你认识的这么多年里面，我发现你是一个特别善良而且特别诚实的一个孩子。那希望你保持这种初心，然后以后的路会越来越顺。祝你工作也顺利，身体也健康。希望你以后每一天都好好的，然后越来越好。Hello， 大家好，我是陈赫，在这里祝王源17岁生日快乐，然后事业越来越好，学习越来越棒，越来越帅，跟我一样。好，大家好，我是郑凯啊，今天是我们的小圆圆王源17岁的生日啊，未来的路还很长，那希望可以看到你更好的发展啊，拍更多的戏啊，
唱更好听的歌给我们听。总之就是要在这里衷心的祝福你生日快乐。小王，你生日了， Happy birthday， 希望你生日快乐。我是大鹏，在这里祝王源生日快乐，希望你永远自由快乐健康。好好把歌唱去。王源小朋友你好。其实我们有几次呢在演出的时候都碰在一起，还记得吗？春晚的时候照相你们就站在我身后。嗯，真快啊，一转眼你都17岁了，再有一年就有公民权了。在这里呢祝你健康快乐啊。王源你好，我是小撒，让人羡慕的年纪，17岁花季，祝你17岁生日快乐。王源你好，还有现场所有王源可爱的粉丝们大家好，我是小尼，今天是王源17岁的生日，小尼把最真挚的祝福送给你，生日快乐。王源你好，我是朱迅，17岁生日快乐，17岁大小伙子了，为你加油，也为你点赞，棒棒哒。王源你好，我是任鲁豫，祝你生日快乐。亲爱的王源你好，首先祝你生日快乐，我是主持人李思思，希望你在未来能够实现更多的梦想，成就更多的辉煌，加油加油加油。祝王源弟弟17岁生日快乐。嘿，我是凯，冯志凯。王源17岁了，很高兴这次在 LA 和你一起拍出满意的片子。刚听你的新歌 Sleep 啊，很棒，希望有一天可以去你演唱会现场。刚学会新词，帮你打国际 call。生日快乐！祝王源同学17岁生日快乐，然后呢，祝你学业进步，健康成长。Hello， 大家好，我是李荣浩，今天是王源17岁的生日，在这里呢，首先祝王源生日快乐，也希望他，有更多好的作品，也希望他的学习和生活，还有他的事业，一切都慢慢的越来越好，可以活成他想要的样子。Hello， 大家好，我是李志廷，王源生日快乐，为你开心，希望你继续加油，做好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分享你的理想，跟我们一起，对，生日快乐 ，Take care，Happy birthday， 圆圆17岁生日快乐，祝王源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亲爱的王源弟弟，今天是你的生日，在这儿祝你17岁生日快乐，王源，祝你17岁生日快乐，哇，17岁了，我们的小圆圆要变成大圆圆了，好，在这里呢，圆一宽祝福圆圆，王源。17岁生日快乐。嗨，你好王源，我是陶虹姐，在这里首先要祝你17岁生日快乐，希望你一天一天的长大，也让你的人生一天一天的丰盛。祝福王源17岁生日快乐，我是张毅，17岁充满无限可能的年纪，用心去做梦，用心去圆梦，祝越来越好。在这里祝王源弟弟生日快乐，祝你新一岁每一天都开心。王源，我是晶晶姐，祝你17岁生日快乐，祝你越来越好。Hello， 王源你好，我是奥运冠军陈一冰，在这里祝你17岁生日快乐。Hello， 王源弟弟要过生日了，在这里祝愿你17岁生日快乐。嗨，大家好，我是马林，在这里首先祝王源，祝你生日快乐，然后祝你今后越长越帅。祝你的事业越来越好。Hello， 大家好，我是秦凯。Hello， 大家好，我是何姿。祝王源17岁生日快乐。大家好，我是中国射击队张梦雪，祝王源17岁生日快乐。大家好，我是陈若琳，祝王小源同学17岁生日快乐。